ring teller. Then I'm still putting ginger marmalade on my toast. I pick a task for days, pick the stars to gaze ink inside my veins, so I hope I'll float. Hey, 大家好，我是妹，欢迎再度来到我的音乐 channel。 今天要给大家带来的是居家28分钟有趣的 cardio workout。 那在这整套运动呢，完全不用任何的器材，而且我们是采站姿的方式来进行。那动作的设计都会是比较好玩有趣，可以让你在短短的30分钟以内轻松消耗很多的卡路里，又可以同时锻炼肌力还有心肺哦。那我们废话不多说，开始今天的运动。今天的这一套28分钟有氧运动呢，每个动作做40秒的时间，中间休息20秒。如果你准备好的话，就跟着我开始吧。第一个动作，我们会做站立式的动态暖身，反复的从比较轻松的高脚抬膝跳，接着做快速的跺脚，可以自己在心中数个4秒，用尽全身的力气做快速的跺脚。那我们的双手呢，可以轻松的随着我们的脚步而摆动。尽量的在这个动作内让我们的心率慢慢的提升咯，剩下10秒。有稍微暖起来了吗？下一个动作我们会先从窄站的停顿深蹲开始，两个深蹲之后接着直接跳开，做一个像海星一样的跳跃。跳跃的幅度不用太大，只要往外跳开即可。那下蹲的时候要注意不要驼背，所以我们的胸背都是挺直的，召唤我们臀腿的力量。最后10秒的时间。那下一个动作，我们会从站姿做轮流的卷腹，所以我们的手尽可能的去触碰到我们对边脚的膝盖，并做一个侧腹扭转的动作。这个动作会稍微比较轻松，但你可以多多的意识到我们核心扭转的力量。稍微调节一下自己的呼吸，我们还剩下10秒钟。最后3、2、1，很好。Living life could be so easy, broken out of my days. Did I just see my father who had passed away? I could have sworn he said my name, and that was past the gaze until the crowd came through and whisked all of my past away. 下一个动作，我们会先从瑜伽垫的底部往前做一个深蹲跳，接着轻松的走回。那往前跳的时候可以用双手来带。保持你的呼吸吐气，加油。But I'm on my investigation, the case is blatant. Suddenly the radio station is buzzing and the voices start to track every move that I'm making. 剩最后的10秒钟。What's going on? Surely I couldn't be mistaken, breaking to the radio station's office. Elevator doors open up, revealing that I'm missing the wall. 3、2、1，很好，休息一会儿。They kick me out 'cause they're remodeling. Like, yeah, man, I'm sure. How stupid do you think that I am?
I'm not blind, my mind is racing too much. Gotta skip that 9 to 5 for photos of my wife, her fingers crossed. Could that all be lies? I'm not alright, my life is over, but I'm waiting patiently. Why? Cause I'm escaping tonight. 下一个动作我们可以先从前后脚的站姿开始，可以先从右脚前或者是左脚前，我们会做快速的抬膝的动作，要记得我们的手不要同手同脚哦，节奏是稍微快的，因此我们的站立脚也就是支撑脚是一直保持微弯的姿势。抬膝的时候做一个核心收腹，稳住你的站立脚，加油，快一点，最后3 2 1，很棒。那一边做完之后，我们还有另外一边哦。I'm baking till the storm picks up, and suddenly the boat is askew. Don't know what to do. I'm thrown from the edge, gasping for breath. Try to grab a hold of something, now I'm grasping in stress. Till back on the deck, narrowly escaping my death. 来，我们进入预备的姿势。开始。动作过程中，如果感觉到稍微的有一些晃动，都是正常的。因此，我们的核心躯干要随时的保持稳定。抬膝的时候可以做快速的吐气。最后10秒。很棒，休息一会儿。Kind of place where it seems like it's fight or flight. My hometown, but I'm out the door soon as I hit the wall. So in case I don't see you, good afternoon. You better talk nice to me. I'm in your head. I invest. That's a short-term fee. 接下来我们要做轮流的触地深蹲，往左往右的跨步同时做一个深蹲，并轮流的触地。剩下最后的10秒。3 2 1，很好。下一个会是稍微缓和的动作，大家可以趁这个动作的时候稍微休息一下，喘口气。我们只要做轻松的左右踏步，并搭配一些扩胸的动作。趁这个时候调节你的呼吸。那除了做水平式的扩胸之外，你也可以往上举。剩最后3 2 1。紧接着下一个，我们会搭配一些拳击的手部动作，这是一个组合拳，做往上的以及左右的勾拳，1 2 3 4，用核心来带动，上勾两个，左右勾两个。大力一点，快速一点，可以的。最后5 4 3。
I be shining like Vivi's and the features bright. Tryna get it out the mud, working overtime. And I'm rushing up the floor, breathing sex time. Shawty be playing with the pussy on the FaceTime. She kinda selfish for the time. 下一个动作我们会做高脚抬膝跳以及踢臀跳的组合动作。先做四个抬膝跳以及四个向后踢腿。Drip, drip, nigga been trippin'. 跳起来跳起来最后的十秒了。Smoking blue wrist, blue cheese. I'm a nigga, purple trees. I'm a nigga, blow molly, ayy. Blowing all the trees. I'm a nigga with a smoke, ayy. Poodle trees. I'm a nigga with a jeans. I'm a nigga with a jeans, ayy. Tryna make all the mission come to life. All the smoke, all the smoke. With the niggas, with the right, ayy. With the right, with the right. Hella, ayy, hella, hella. 下一个动作我们会做轮流的后跨步蹲。因此你的脚会向后跨一个大步，紧接着做一个分腿蹲以及抬手的动作。那我们的重心会一直在前脚，后脚踏回的时候可以用脚跟稍微的带回吐气。保持动作的稳定性，最后三、二、一。紧接着下一个是轮流的分腿蹲跳，一脚跳回到中心。接着直接换脚。这个动作相当考验臀腿的爆发力。加油！五、四、三、二、一。下一个动作带给大家比较好玩的，我们会做核心的转体跳，转动你的身体，然后你的手部可以往上往下的做左右的摆动，就像是在 disco 跳舞一样，随着你喜爱的音乐扭动你的身体。最后的十秒，我们已经即将来到今天训练的50%，那待会的循环呢，我们要再重新做一次哦。先从我们的快乐脚动态的跳跃开始，做快速的踱步，大约4秒的时间，接着轻松的做高脚抬膝跳4个。保持你的专注力，可以再快一点。
最后三、二、一。停顿的神轮跳以及海星跳的组合，刺激到我们的大腿前侧以及臀肌，接着向外的跳。站姿的轮流卷腹，用我们的手肘尽可能的触碰对边角的膝盖，同时做一个卷腹的动作，可以用这个动作调节一下自己的呼吸。来到瑜伽垫的底部，往前的一跳，做一个深蹲，接着轻松的走回。跳跃的时候运用到全身的爆发力，并做一个完美的落地。最后十秒钟，下一个动作，准备好你的跨步蹲姿势哦。注意不要同手同脚，抬膝的时候嘴巴可以搭配吐气，收缩你的核心，快速的重返这个动作。剩下最后十秒，加油，大腿开始酸了，三、二、一，很好。我们直接换到另外一边来进行。如果你真的觉得太喘的话，可以做慢一点点，我们不求快，你会感觉到张力脚的，尤其是大腿前侧以及臀部会有明显的酸感。It's about the time.
最后五秒冲刺。Keeps you safe and sound. Can you feel the magic? Can you feel the touch? Can you feel the holy universal burst of love? Falling into gravity. 轮流的触地深蹲，准备好就开始喽。Made of stars, but to me, that's what you are.触地的同时，还是要保持我们的胸背是挺直的，不要因此而圆背，尽可能的下蹲多一些些。倒数十秒，你已经来到今天训练的71%，不要在这个时候放弃啊。下一个动作稍微轻松一点，往左往右的踏步，搭配手部扩胸的动作。手可以轻松地往上，想象自己在跳舞一样。最后的十秒咯，准备好你的拳击预备动作，两个上勾，两个左右勾拳，拿出你的杀气，打爆你的敌人的脸。出拳可以再快一点，最后20秒。3, 2, 1，很好。下一个动作，来到高脚抬膝跳以及踢臀跳的组合。4个抬膝跳之后，直接接4个踢臀跳。让自己的心情保持轻松愉快，时间很快的要过去了。最后3, 2, 1。轮流的后跨步蹲，搭配抬手的动作。在做后跨步蹲的时候，动作可以做慢一点，可以跨大步一点。下蹲的时候，完整的下蹲。回来的时候吐气。
最后三秒钟。轮流的跨步蹲跳，我们的双脚会先回到中心。加油加油，可以的，剩下最后三二一，核心的扭转跳跃，我们会很开心的扭动自己的身体，搭配我们的手部摆动动作，轻松的扭腰摆臀，只剩下最后的十秒钟。三二一，很棒，三十秒的休息时间，最后我们还有一些锻炼核心腹肌的动作，可以稍微喘口气，喝点水。跟着我把最后的动作一起做完哦。下一个动作我们会从瑜伽垫的底部往前的爬到平板的位置，做抬手的动作，左右的抬手完之后，两手爬回到刚刚的站姿，重返这个动作。这是一个很好的锻炼上肢以及核心稳定度的动作。剩下最后一个动作，大家跟着我一起冲刺。我们会做登山者 Mountain Climber 交叉的登山者，40秒的时间，可以先从稍微慢一点的节奏开始。注意如果你的屁股抬太高的话，稍微让自己的屁股压下来一点，持续的收缩自己的核心腹肌。最后15秒，跟着我冲刺，加油，快一点，快一点。最后5 4 3 2 1，恭喜你完成今天的训练，270大卡，在半个小时以内，心率大约是160。我觉得完成这一套运动的话，会有一种心情整个大幅提升的感觉。因为运动的过程啊，即使痛苦，但是会让我们分泌，让我们心情愉悦跟纾解压力的多巴胺。我不知道大家是否和我一起感受到。那如果你喜欢这套训练，并且有完成的话，一定要在下面留言打卡。我们下次再见，拜拜。